小伙伴们好呀，我是林夕。今天我们来玩变身躲猫猫的封印模式。我们先选择角色，我刚刚选择的是公主喵呀，怎么现在变成了恐龙喵呢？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啥也不知道呀。今天的妖怪是死神，那我今天变成啥好呢？课桌椅、水桶、书籍。先不要变了，我们先进图书馆里面吧。我们还是藏在老地方。天哪，我自动变成了一把椅子，但是也不耽搁我藏身之处啊。这图书柜后面是最安全的地方。妖怪登场了，我们先观察一下死神往哪个地方去呢？他一直在走廊上徘徊，干嘛呢？是需要找什么东西吗？封印出现了，我们需要收集到3个封印就可以击败妖怪了。现在妖怪已经来到了体育场，我们来看看这里面有没有封印呢？这个扣子他居然没有发现，这妖怪的眼睛不好使呀。体育馆里面有一个封印，我们等会儿过去拿上。我们先出来看看图书馆里面有没有封印呢？我好像看到了一个，但是我要怎么过去呢？就在这里，我们赶紧去把封印拿上吧。得到了1张封印，还差2张，我们去体育馆里面看看吧。我们先观察一下走廊上妖怪有没有在外边。妖怪从我身边过，居然没有看到我。这妖怪真的是不太聪明的样子呀，把我紧张的呀，我以为我就这样子芭比扣了呢。拿到了第2张封印牌，现在还剩下1张了。天哪，妖怪出来了，赶紧隐身吧，以防万一他发现我。我看到舞台布帘子后面有1张封印，我们去拿上。嘿嘿，3张封印我全部拿到了。怪物过来吧，我不怕你了。赶紧过去，我们把怪物封印上吧。咋回事？我这个怎么封印不了？哪个环节出错了？我被妖怪打成一个小奶猫了。我再来试一下，点击封印获得胜利。我刚刚点击了封印了呀。碰到妖怪点击封印，看吧，没用呀。咋回事，小伙伴们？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呢？妖怪又把我变成小奶猫了。先来看看广告，把我复活一下，我就不信了，我还拿这妖怪没办法，不能把它封印。咋回事？是要点击妖怪吗？但是也不行，又把我变成小奶猫了。这时候时间也到了，游戏也结束了，小伙伴们赶紧给我支招吧，怎样子才能把妖怪封印呢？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各位拜拜。